，BBQ 了，回不了家了，雨越下越大。接单了，兄弟们，晚上第一个单45块钱。加入广场停车场出发。你看，我的分都没掉，187。你还187，我172。你好，滴滴代驾为您服务。哎，你好。哦，老板，您在哪个位置？停车场的出入口。就是外出停车场的位置。就嘉润广场的停车场出入口。我下来找你吧。我直接下来。好的，一会儿见啊。好。我就在下面的刚。OK。好。好，后面下雨。8059是您吗？哦，你好。我到下面等您啊。我以前送过你们了。是啊。是过来老丈人这喝酒。你上回是停那里面的停车场吗？对。是。那您帮我打开一下它。不用，我来就好啊，您稍等一下就好。师傅您好，请与客人确认目的地和是否按照导航行驶。掉头。我转次到理想青年会啊。好，那往导航走，请您系安全带。好，您客气。好，没问题，我知道怎么出去。9点15分跑完第一个单10公里，45块钱，免完佣不知道多少。现在是晚上9点20分，有个粉丝小姐姐预约了10点钟，要代驾送她回家，现在过去等她。现在9点35分，已经到了小姐姐的位置，给她发个信息，在这里等她。Later。没有，你发信息给我的时候还没过来。没事，这个没关系。不敢休息啊，现在。是啊。我直接下去开上来就好啊。我把好，我找一下吧，就上回富山，就上回那个地址那个位置嘛。好，我开上来好 ，OK。好，不用，应该能找得到。哦，你好，这边我下富山，代驾，谢谢。小飞度，
出发。这一下来眼睛都糊了。没有下雨。好，这个平台花钱的。好，您说好吃，再见啊。你微信转就好了。好，谢谢谢谢。好，再见。现在是晚上11点半。第一个单收入是55，第二个单是小姐姐预约过来的，来到了顺德碧桂园，现在慢慢往罗家牌坊，到罗家牌坊拼车回天河。今天晚上的第3个单35块钱。路径计算就绪，步行导航开始，夜间出行，请注。你好，滴滴代驾为您服务，番禺宾馆那里是吧？对。好，我现在过来，您稍等一下啊。骑行导航开始，夜间出行，请注意安全，左转。你好，1146是您吗？师傅您好，请与客人确认目的地和是否按照导航行驶。咱是到金山古岭寺啊。好，那我按导航走，请您就安全带。向左前方行驶。是。好，再见啊。现在是晚上12点40分，跑完了第3个单，4.5公里，收入35块钱。车、加油等相关费用，请与乘客确认后添加，并向相关旅客补交给乘客。尾号为1146的客人已支付完成，可在我的钱包里查看明细。问界 M9 的自动停车，2把进去了。扫码点还是还能点吗？可以点，但是得打包。好。10分钟吃完，还要打烊了。真香！哎呀，今天晚上的第4个单39块钱。你好，滴滴代驾为您服务，定位准确吗？往定位过来。幼儿园那里。好的，稍等一下，现在过来。4个9是你吗？好，你好。150米后左转。是从我过来那里出去吗？走哦，走右边啊。好嘞，好嘞。这边不是很熟。你哪里过来？我天河的。是。前方行驶，注意不是左转。现在是凌晨3点，跑完第4个单
8公里，收入39块钱。广州市天河区人民检察院。现在是凌晨3点，在番禺等了2-3个小时，才接一个单。没有回天河，是因为天河那边下雨了，下得蛮大的，所以就一直在这里接单。现在去拼吃点，坐车回天河，那边已经没雨了。来早1分钟都不用等了。刚走上，没事1分钟，没事，回去也是一样的，没单。现在是凌晨3点49分，下雨了，刚刚回到天河北，披个雨衣回家。现在是凌晨4点，这边雨是越下越大，这雨点砸到我这个头盔哐哐响，关键风还很大。晚上收入差一点点，300块钱，赶紧回家了，回家了，收工收工，拜拜，明天见。哇，这雨真的。哇，BBQ了，回不了家了，雨越下越大。